南韩女星刘和娜昔日来台发展，借着与林志颖合演偶像剧《放羊的星星》爆红，但2011年嫁给棒球选手李荣圭后淡出，目前回归家庭。刘和娜日前透露，与儿子们陪担任棒球选手的先生来台湾春训。刘和娜抵台后，从她的 IG 上得知与家人跑遍各大景点。有网友问刘和娜是否会和林志颖见面，但她俏皮地表示不可能吧，让不少粉丝心碎。令人惊喜的是，她之后晒出一张与林志颖、陈玉珊的合照，兴奋地说：“相隔16年，终于见到的天琪。”更大赞《放羊的星星》是她人生中最棒的作品。画面中三人对着镜头比耶，看起来非常开心，也勾起许多当年喜爱仲夏 CP 粉丝们的回忆。林志颖的经纪人表示，这次聚会是由王牌制作人陈玉珊主揪，三个人相约一起去吃火锅。另外经纪人也透露，林志颖的身体大约已经恢复80%，状况良好。刘和娜20岁来台湾发展演艺事业，并遇到了人生中的第一个贵人周杰伦。当时她外表亮眼，身材高挑，被周杰伦选中出演 MV 女主角，因此大红。之后她被导演陈明章相中，出演《放羊的星星》的女主角夏之星。她以天然精湛的演技受到许多粉丝喜爱，红遍两岸。2009年后，刘和娜就很少出现在电视上了，直到2011年她现身表示已经结婚。之后刘和娜偶尔担任电台主持人，副业发展为美容博主。2021年她晒出某张居家照，只见她穿着婆婆的睡衣躺在公公的大腿上。她还俏皮地问大家，婆婆不在家回到婆家时也会这样躺在公公腿上吗？这样不得体的行为让广大网友无法接受。她其后也悄悄删文，如今她将心力投注家庭，过得幸福美满，许多粉丝纷纷为她高兴。